欢迎进入一个带你解读世界的频道。世界局势瞬息万变，很多时候回想起仅仅2-3年前却如恍若隔世。我从去年开讲以来，就尽量从理论和史实的角度帮大家解读当今的变化。这个世界的历史一直都在重复，因为人性很难改变。但人类几千年的混沌，却仅仅在过去30年内出现前所未有的繁荣和文明。今天我们再来借古看今，来讲讲当年德国的崛起。历史学上分3个德意志帝国，第一个是1000年前的神圣罗马帝国，也称德意志第一帝国；第二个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德意志第二帝国；第三个是我们后面会讲的希特勒的德意志第三帝国，也叫纳粹德国。相比老牌的帝国如英法，德国崛起的相当晚。17世纪末，大航海时代和地理大发现已经完成。18世纪中期，英国开始了工业革命。在这之后的100年内，德国并未统一，德意志地区分成39个独立的州国。1870年，众多邦国中最大的普鲁士在普法战争打败强敌法国，攻陷巴黎并俘虏法皇拿破仑3世。普王威廉一世于凡尔赛宫加冕，史称德意志第二帝国。普鲁士类似中国的满人，发源地在波兰一带，并不属于德意志人。德意志帝国虽获统一，但非大一统集权，属于联邦制，首相组阁，地方自治。这个联邦由22个州、3个自由市和1个直辖区组成。各州把军事、外交等权力交给帝国政府，保留教育、医疗、地方行政等权力，同时保留自己的议会。普鲁士人口占德国的3/5，虽然各州有自己的货币甚至少数军队，但在中央层面，德皇威廉2世还是掌控了大多数的权力和联邦议会。德意志帝国保有普选权，投票权重根据财产量不同，这在当时的世界很普遍。受德皇重用的首相冯·俾斯曼开始了一系列塑造帝国的举措。我们先来说说经济的崛起。德国的工业化起步较晚，19世纪中期的英国已是工厂林立，但德国仍以务农为主。1850年，一半的德国人口从事农业。统一后的德国工业化进程有过3次浪潮：铁路浪潮、化工浪潮和电气浪潮。德国的工业化比英国晚了近70年，但借助英国摸索出的最佳工厂模式吸取经验，并有效地利用其国家资本，所谓后发优势。德国大量投资科研，尤其是在化学、电机和电力等第二次工业革命的领域。纺织品和钢铁工业开始成为德国龙头工业，接着化学和电气工业也相继崛起。工业化的同时伴随着是迅速城市化，农村民众涌入城市，提供了大量劳动力。人民由农村无产阶级变为工业无产阶级。到了1914年，德国农业人口降至1/3。没多久，德国的制造商开始占领国内市场，并在国外和英国工业竞争。到20世纪初，德国已成为欧洲主要经济大国，并且是仅次于英国的第2大出口国。工商业发展还带动了金融产业的发达。德国政府设立帝国中央银行，制定完善的商业法。1873年，帝国铁路局创立，并迅速扩建帝国铁路网。德国早年缺乏铁路技术，需要从英国进口零配件，但很快就掌握了全套技术。到1880年，德国拥有9400辆机车。1913年，德国铁路总里程达到63000公里，是仅次于美国的最大铁路网。除了工业的奇迹，还有科技的突飞猛进。当时德国科学家斩获了1/3的诺贝尔奖，涌现出的大师级人物包括爱因斯坦、普朗克、赫兹、伦琴、薛定勒等人。自19世纪中期至2战结束的100年间，德语实际上作为西方科学界的通用语而存在。戴姆勒和本茨在1885年制造了第一台汽车，随后创立了奔驰以及戴姆勒发动机公司。维尔纳西门子的电气技术被后世广泛采用。其他突破还有航空、地理、医药学领域，包括开创心理学、病理学、免疫学以及现代化学、现代通信，甚至在社科文学领域也涌现了马克思、尼采、韦伯、黑塞等大师，可谓遍地开花。而所有这一切的推动，首要归功德皇的得力助手俾斯曼。铁血首相俾斯曼执政长达30年，他代表着忠于德皇的保守派地主容克阶级。俾斯曼来自于普鲁士王国，在帝国成立的10年前就出任普鲁士首相及外交大臣，并开始策划德国的统一大业。随后他成功发动3场战争，即普丹战争、普奥战争和普法战争，
最终攻占巴黎，协助威廉一世在凡尔赛宫登基称帝。再来看看国内政治方面，俾斯曼表面上试图效法英国的君主宪政，实质上则威权得多。他的主要政治对手是左派自由派和天主教徒，因普鲁士大部分民众信奉新教。德意志帝国建立初始，天主教徒代表的中央党便在选举获得相当多的席位。俾斯曼认为天主教徒忠于教宗而不是德皇，于是他发起了文化斗争。1872年，俾斯曼颁布学校监督法，规定国家代替教会对学校监督。随后他颁布一系列法律，限制天主教徒的活动。然而天主教徒们却更加团结，并得到广大选民的支持。由于德意志帝国并不是严控社会无孔不入的极权主义，甚至都不算典型的帝王政治，俾斯曼无法定于一尊，最后文化斗争以失败告终。俾斯曼第二个敌人是左派的社会民主党人。社会主义者刺杀威廉一世未遂后，俾斯曼借机颁布法律限制社会民主党，禁止社会主义者的一切集会和组织。然而同样的情况再次发生，国会拒绝禁止社会民主党参选国会议员。俾斯曼的法案未能达到预期效果，反而助长了社会民主党的势力。他们借助1870年代的经济萧条和贫富差距的大背景强势崛起。此外，俾斯曼还推动大一统政策，强行让非德意志人德意志化改说德语，但同样不成功。我们再来看看外交方面，俾斯曼避免树立外敌，他自称城市经纪人来协调欧洲大国的纷争，表现出与过往铁血宰相完全相反的姿态。他不希望对外战争，以便让德国可以休养生息，增长国力，韬光养晦。他并不像当时欧洲其他大国那样在外发动殖民战争。俾斯曼还和数个大国签订了盟友关系，以确保不会遭到宿敌法国的报复。在国内，他力主增加工人福利，大力兴建房屋，规定每天工作不得超过10小时，让德国成为世界首个具备完善社会保障的国家。这种开明的对内对外政策给德国经济的崛起创造了极其有利的环境。如果可以类比，俾斯曼时期可算中国的邓江湖时代，韬光养晦，借机用人，经济在体制变革中腾飞。1888年，威廉一世去世，其子威廉二世继位，时年29岁，年轻气盛。威廉二世希望掌握实权，不甘受制于俾斯麦，因此与俾斯麦在很多问题上出现分歧。2年后，为帝国奋斗了一生的俾斯曼黯然辞职，其党羽也受到清洗。威廉二世执政期间，一共更换了7任首相。在威廉二世的亲政下，德国出现沙文主义及大国强权主义。其中势力最大的叫做泛德意志协会，该会宣扬日耳曼种族优越论，提出夺取英法等国殖民地，再吞并欧美小国，以建立世界性的大日耳曼帝国。同样的思潮在日本为军国主义，本质是极端右派。这种思潮和威廉二世不谋而合。威廉二世不满足于做欧陆强国，他认为德国要寻找太阳下的位置，以对外输出影响和势力，这与俾斯麦的大陆政策截然相反。威廉二世的新时代正式来临，他选择积极对外扩张和干涉。1897年，德国占领中国的山东半岛。1898年，英德签订秘密协定，瓜分普属非洲，虽然德国分得的都是贫瘠的土地。1902年，德奥已签订协议，并将德国势力渗入奥斯曼帝国，也就是中东。1905年，摩洛哥与法国发生争执，引发第一次摩洛哥危机。威廉二世宣布支持摩洛哥并派舰保护，与法国的战争一触即发。此外，德国还扶植智利，在南美和美国对抗。威廉二世积极扩军，尤其是海军。德军在帝国建立初始约有40万人，到了1910年扩大1倍为86万，军费增加了4倍。德国开始下饺子般的下水大型舰艇，截止1904年，德国建造了19艘战舰、8艘装甲舰和42艘巡洋舰，总计高达400艘战舰。德军总参谋长施里芬秘密策划对俄法的作战计划，以速战速决为原则，确保6周内击败法国，然后4个月内击败俄国，所谓施里芬计划。德国的海军扩建引起了英国关注，两国展开了军备竞赛，英国很快下水第一艘无畏舰，并确保总数超过德国。除了自身的野心，威廉二世对外扩张的第二个重要原因是经济。一来德国缺乏殖民地原材料供应，二来国内严重产能过剩。
当时大英帝国拥有庞大的殖民市场，而美国庞大的内需却实行贸易保护，德国很难打入世界主要市场。我们以前讲过，二战之后世界是基于法规的自由主义国际秩序，但当时还属于弱肉强食的丛林法则。威廉二世决定重新划分势力范围，德国国内的贫富差距和后期的经济停滞，让社会主义左翼思潮快速崛起。威廉试图制定法案弥补工人阶级与政府的关系，但成效不大，这也坚定了威廉二世对外扩张的决心。后来很多历史学者认为，威廉突然改变德国的对外立场让外界警惕。德国虽然是崛起新贵，但其社会和政治制度的落后性并不被外界向往。威廉对外政策的强硬及失误，也让他的国际声誉始终低落，这也让德意志帝国陷入日益孤立的政治局面，并最终导致了第一次世界大战，给德国带来毁灭性的打击。1914年6月的萨拉热窝事件，让奥匈帝国对塞尔维亚宣战，成为第一次世界大战导火线。威廉二世立刻向奥匈帝国表示无条件支持，旋即介入战争，并实行施里芬计划，同时向法俄宣战。第一次世界大战是同盟国和协约国的战斗，德国奥匈帝国、奥斯曼帝国以及保加利亚属于同盟国阵营，英法日俄意美国、塞尔维亚以及中华民国等则属于协约国阵营。一战见证了人类历史上从未有过的惨烈，约有6500万人参战，超过1600万人丧生。德军在两线分别作战，在西线遇到英法联合抵抗，双方共伤亡几百万人为焦灼状态。东线沙皇俄国发动数百万军队进攻德国，但农奴制的俄国装备和人员素质落后，不敌德军。1917年10月革命后，苏联旋即退出一战，让德国能专心在西线作战，并采取潜艇战袭击美国商船。同年，美军截获齐默曼电报，电报称威廉二世策划与墨西哥结盟攻打美国，这促使美国加入战争。美军的加入让德国战败的命运提前注定。战争需要国内的支持，长期的战争和高伤亡让德国国内频现暴动，左翼社会主义运动高涨。德军虽发起5次抢先攻势，但均无法抢在美军登陆前速胜英法。随着保加利亚和奥匈帝国先后投降，德国最终在1918年11月11日投降。几天内，威廉二世和所有邦国的国王退位，德国的贵族制被彻底废除。社民党人谢德曼在国会大楼宣布共和国成立，这就是魏玛共和国。持续了4年的一战就此结束。许多历史学家认为，德国这段时期的特殊道路是导致纳粹主义和20世纪德国灾难根源的核心。当时德国学者强调德国通往现代化的独特性，认为这是德国与英国为代表的西方道路区分的积极因素。他们认为的道路自信，这包括强大的官僚国家、俾斯曼等强有力领导人的改革、普鲁士人的奉献精神以及社会福利国家的优越性，但没想到却走向灾难。德国历史学家汉斯·维勒认为，德意志帝国是一个混合体，它成功推动了资本主义工业化，但却残存了大量封建时代的制度、权力关系和传统文化，政治权力的现代化没有发生，这让国内关系紧张。因为一方面国家要对自由派、天主教徒和改革者压制，另一方面因国内矛盾奉行高度扩张的外交政策。德国虽有普选，但皇帝掌握实权，议会软弱无力，无法有效制衡。普鲁士精英阶层依然控制着国家权力。柏林自由大学教授科卡也认为，德国崛起代表的自上而下国家建设的过程具有非常严重的长期影响，整个社会结构和官僚体系依然是工业化前。威廉精英们将科技、经济、军事的现代化与政治的保守相结合，最终不可避免地和外界产生冲突，最终导致灾难。关于德意志帝国的上期就说这么多，敬请期待下期，谢谢大家。